妈妈，叔叔，你把垃圾扔在外面了。哎，我说你个小屁孩，我把垃圾扔在外面，关你什么事啊？叔叔，你看这是什么？哎，我的车钥匙，小屁孩，赶紧把车钥匙给我。那你把垃圾扔在垃圾桶里面，我就还给你。哎，你是谁家的小屁孩啊？要紧你自己捡，我才不捡。赶紧把车钥匙给我。好，我自己捡。叔叔阿姨，你们觉得我做的对吗？潘总，我终于找到你了。你怎么这么烦啊？又来要钱？你这意思是你借我的10万块钱就不打算还给我了吗？我跟你说了，现在没有钱，叫你再等5年，你听不懂啊？你当初找我借钱的时候，我二话没说就把我老婆生孩子的钱都借给了你，你现在就这样回报我吗？我凭这么实际的钱，我为什么要还给你啊？我就是不还给你，你给我滚！我把钱借给了你，我老婆现在还在医院躺着，我们连生孩子的钱都没有了，我就求求你了，潘总，你就还我一点吧。我就是不还给你，你能拿我怎么样？潘总，你就行行好吧，你就还我一点吧。没有人支持你这种乡巴佬的，如果有人支持你，我连本带息我都还给你5万。哦，这可是你说的。这就是我说的，没有人会支持你的。家人们，欠债还钱天经地义，我相信大家一定会支持我的，请还我一个公道。没有人会支持你的，谁敢支持你，我打断他的手。亚总，我终于找到你了。你个王八蛋，怎么这么好，又来要钱？你的意思是你借我那10万块钱你不打算还给我了吗？我跟你说了，我现在没有钱，叫你再等5年，你听不懂吗？你当时找我借钱的时候，我二话没说就把我老婆生孩子的钱都借给了你，你现在就这样子对我吗？我凭这本事借的钱，我为什么要还给你啊？给我滚蛋！我把钱借给了你，我老婆现在还在医院躺着，我们现在连生孩子的钱都没有了，求求你了，举手你就还我一点吧。我就是不还给你，你能把我怎么着？举手你就行行好吗？你就还我一点吧。没有人会支持你这种乡巴佬的，如果有人支持你，我连本带息多给你5万。好，这个是你说的。这就是我说的，没有人会支持你的。家人们，欠债还钱天经地义，我相信大家一定会支持我的，先还我一个公道吧。公道，给你一个公道，谁敢支持他，我打断谁的手。刘妹，在公司呢？你怎么这么烦，又来要钱来了。你的意思是这个钱你不打算还给我了吗？我不是说了吗，我没有钱，让你再等5年，你听不懂吗？当初你找我借钱的时候，我二话没说就把我老婆生孩子的钱都借给你了，你现在就是这样子回报我的吗？来，我给你钱，滚。我把钱借给你了，现在我老婆连生孩子的钱都没有了。当初你借了我10万，我求求你了，你就还我1万。现在我老婆把孩子给生了吧？我就是不还你。你就先还我1万块钱吧。没有人会支持你的，如果有人支持你，我就多给你加1万。好，这可是你说的。对，这就是我说的。家人们，欠债还钱天经地义，我相信大家一定会支持我的，请还我一个公道，谢谢。没人支持你的，谁支持他，我把谁的手打断。给钱，我给你个大嘴巴子。哎呀，我已经到那个公司楼下了。哎，我包呢？先不说了哈。
哦。喂，师傅呀，我是今天早上坐你车的那个呀。早上？哎呀，就是长得很漂亮，气质很出众的那个。哦，有什么事吗？哎呀，你现在看看你车后面有没有一个棕色的包。哦，那包里啊有20000块钱，包下面呢有个文件夹。哦，都在呢。那个文件夹里面呢有我今天要签的合同，你看能不能帮我送过来一下呀？要不我给你发个定位，你自己过来拿吧。师傅呀，我现在过不去，你能不能给我送过来呀？我给你钱。可是我离你那里有50多公里呢。行行行，我知道了，我不差钱，我给你钱。那好吧，那我就先不接单了，那我给你送过去啊，那你等着我。哎呀，行了行了，你别墨迹了，你赶紧的吧。真他妈的倒霉。怎么还不来呀？这都几点了，急死我了，这么慢呀，我的天。你怎么这么急啊？这也太慢了吧，你给我上来。你这也太慢了吧你。这毕竟50多公里呢。磨磨唧唧的。哎，你还没给我钱呢。给钱？给什么钱呀？咱们不是说好了吗？我给你送过来，你给我50块钱啊。给钱？我给你个大嘴巴子。你怎么还打人了？我告诉你啊，我打你都是轻的，你知道你今天耽误我多少事情吗？这个是我今天要签的合同，你耽误我这个合作，你开十辈子的车你都赔不起。你，哎，狗秘书啊，你在这里啊？董事长，炸！怎么了，狗秘书？哦，对了，这是我们公司合作的吉总。这个人的道德跟品行啊，我刚刚已经充分的了解过了，像这种人啊，以后咱们公司永不合作。哎，你有没有搞错啊？你们不和我合作那是你们的损失，我敢保证你们的产品啊一个都卖不出去，如果有人支持你的话，我就跪在这里扇自己100个巴掌，把自己扇成猪头。家人们，我相信啊，大家都看到了，像这种女人啊如此的嚣张跋扈，言而无信，所以我选择拒绝跟她合作。家人们，公道自在人心，我相信大家会支持我的，对吗？你好，姚总。哎，徐总，上次的事啊，多亏你了。徐总，你太客气了，举手之劳。我准备了2份礼物，这一份是给你的，这一份麻烦你帮我转交给潘总。你不是有他的联系方式吗？直接送上去就好了呀。是啊，老板，我直接给他送过去吧。一定要帮我把他转交给潘总。我公司还有点事，那我就先回去了。徐总，你们不是认识潘总吗？为什么不直接给他？没有姚总的关系，我们根本不可能认识潘总。所以你记住，托人识人，不甩人，这是规矩。无声挣扎，有个情感奴隶。